各位決策者，當全球媒體還在盲目追逐各大廠晶片的算力巔峰時，身為真正的工程決策者，我們必須看透表象。這是一場針對台積電 3D Fabric 與先進封裝藍圖的深度戰略解析。我們將直接揭露 AI 硬體競賽最核心的物理瓶頸，為各位拆解掌控全球運算命脈的底層架構。我們首先要釐清一個根本問題，決定高階晶片，例如 NVIDIA H100 最終運算速度的關鍵到底是什麼？答案從來都不是晶片內部的細架構本身，真正的決定性因素是包覆在其周圍的先進封裝矩陣。算力再強，只要數據傳不出去，就只是廢熱。晶片如何被精確的封裝與連結，才真正定義了效能的絕對極限。檢視這項技術的演進時間線，2012年 CoWoS 技術初登場，當時因為造價過於高昂，被業界戲稱為冷宮技術。然而演變至今日，它已經成為鉗制 NVIDIA H100 與 B200 全球產能的絕對戰略武器。推演至2028年，超大型 AI 運算叢集將無可避免地全面依賴下一代的 CoPoS 架構。這是一場長達10年的幾何學蟄伏。我們進入第一階段 CoWoS-S 的物理極限 3.35 TB/s。請各位重視這個精準的數據指標，這是資料在 GPU 核心與 HBM 記憶體之間所能達到的極端傳輸速率，能夠支撐這種驚人頻寬的正是底層特殊的材料工程設計。要達成這樣極端的速率，核心基礎就是 CoWoS-S。這裡的 S 代表 Silicon Interposer， 也就是綏宗介層，它具備極高的線路密度。但這項技術的致命傷在於它的幾何缺陷，綏宗介層必須在傳統的圓形晶圓上進行製造，因此直接受到曝光機光照尺寸的嚴格限制。這意味着封裝面積不可能無上限的擴張。當前的 H100 晶片已經實質碰觸到了這道物理天花板。接下來是第二階段 R 與 L 的戰術突破。這是為了打破光照物理限制所設計的混協方案。台積電的第一條突破路徑是 CoWoS-R，R 代表 RDL， 也就是重布線層。這項技術徹底拔除了昂貴的矽中介層，改以 RDL 直接鋪設在有機基板上。這是一條精準的財務優化路徑，它能大幅降低次頂級網通晶片的成本，同時突破光照尺寸的限制。然而，風險隨之而來。有機基板在高溫製程中極易產生熱翹曲，這是採用該路線必須克服的工程難關。第二條路徑則是精準解除當前 NVIDIA B200 產能限制的混血方案 CoWoS-L，L 代表 Local 局部 C 巧。這套架構採用有機基板來擺脫整體的尺寸限制，但在最關鍵的高速互連節點上，精準嵌入微小的 Silicon Bridge。拆解 CoWoS-L 的結構配置，您會發現這是一場完美的資源分配戰。Silicon Bridge 成本高昂，頻寬極大，因此被專責用來處理最關鍵的局部資料交換。相對地，有機基板成本低，面積大，負責管理大宗的標準數據傳輸，好鋼用在刀刃上。這種設計完美打破了物理尺寸的枷鎖。我們進入第三階段 CoPoS 終極武器。這是一場轉圓成方、打破幾何詛咒的革命。310乘310毫米，請各位決策者記錄這個維度。這項數據宣告了傳統圓形晶圓幾何詛咒的終結，我們正式跨入了方形玻璃面板的時代。這項被稱為轉圓成方的技術革命，帶來了3項決定性的結構優勢。第一，極大化邊緣空間的利用率，使有效產出暴增 1.5 倍。第二，導入方形玻璃載板，利用玻璃極低的熱膨脹係數，徹底解決了剛剛提到的熱翹曲瓶頸。第三，極限面積解封，這項技術完全擺脫了圓形光照的上限，為未來的巨型超級晶片鋪平了所有的物理道路。
最後，我們來到第4階段，無法跨越的技術護城河。若我們以純粹客觀的良率指標來檢視競爭態勢，台積電的 COWS 架構建立了一個開放式的平台生態系，經歷過廣泛的市場迭代，具備接近完美的量產良率。對比之下，競爭對手如 Intel 的 EMIB 與三星的 iCUBE 架構上大多局限於封閉的私有生態系優化。在面臨 HBM 堆疊與熱脹冷縮匹配的物理挑戰時，競爭對手持續受制於良率硬傷。各位，在 AI 時代，生態系的廣度直接決定了技術迭代的速度。確保跨世代壓制力的最後一塊拼圖是 SOIC。當二維的平面擴張達到極限，這項真正的垂直 3D 堆疊技術將允許未來的 AI 平台在不擴張物理占地面積的極端條件下，直接往上堆疊，實現運算能力的指數級爆發。這項技術指標確保了市場主導權的多世代延續。這份解析揭露了一個無可退讓的現實：掌握先進封裝的物理幾何學才是真正的西頓。誰能精準控制封裝的幾何邊界與面積極限，誰就實質統治了整個 AI 時代的發展進程。各位技術決策者，面對這場算力面積的終極戰役，您的企業是否已經做好了跨入方形時代的戰略準備？